学里面啊，有一个叫 round R O U N D， 往下找 R 开头的 R O U N D 这个，那这个函数啊，主要是用来做四舍五入的，有没有？四舍五入，那怎么使用呢？刚刚那个公式剪下来之后按确定，把刚刚的公式贴上，那因为要取小数点的第一位了，所以你这边输入个一。一的话表示第一位，二的话表示第二位。那特别注意哈，你也想说，那老师那可是刚刚不是也是看到到小数点第一位啊？那有 round 跟没 round 有什么差别呢？其实最大的差别是 round 是真的帮你做四舍五入，可是你刚刚那个地方哦，它实际上没有四舍五入，没有四舍五入哦。OK， 啊，确定哈、哦。特别注意哦。刚刚这个地方哦，你把那个小数点这边再增加，你会发现它后面的怎么样都是零。但是呢，如果你哈、哦、把刚刚这个公式，假如说这个 round 拿掉，假如没有 round 的哈、哦、打勾，虽然有没有，它后面呢，你这边看到的是小数点的第一位，看到是 83.4 对不对？但实际上哦，它其实还有4只是在隐藏起来而已。那 round 是真的帮你把4给拿掉了。OK 哈、哦，所以有的时候哦，如果有一些你的公式里面一定要四舍五入的时候，一定要 round， 因为如果没有 round 的话，可能有的时候哦，每个产品的报价就会不对了。哦，为什么？因为差了一点点，全部累积下来，那个量也是非常大。数字就不正确了，不一样哦。就是如果你用 84.40 跟 84.44 去乘上一万的话，或者再去做公式哦，其实结果一定会不一样啊。所以特别注意哦，最后把这个什么四舍五入怎么做，公式剪下来，插入一个函数，找数学里面的那个哈、哦、数学三角函数 round 哦，然后把刚刚公式啊贴上。输入一，第一位，下面就出来，有没有？83.44变成83.4 ，OK， 按确定。好，那名次的话呢，哈，这个地方哦，那我们如果把这个前面都做完好了，那如果说你刚刚漏掉全选没关系啦，这个时候再选一下，然后再做什么？有没有点这边？再把它打勾一下。其实打勾它就会帮你把公式输入到其他地方，这个打勾，这个打勾，那这个合计也打勾。好，那最后特别注意哦，再取消一下，因为哈、哦、它每一个列长都不一样，所以你把它取消啊，取消记得哦，不要点这个其中一个，这样没办法取消，一定要点这四个以外的，比如说点等级，取消了再点回来，哦。那你在做什么？在做填满的动作，个别填满，因为它的列不同了、啊，吼、哦，所以那个往下填满的动作，最后再来做，把这些做完，再来排名次，因为名次哈、哦、每一个都不一样，所以哦名次的话可能要分开做。那名次怎么做呢？特别注意哦，插入一个函数。这个地方恐怕用统计